第531节，1970年5月25日星期一晚9点22分。你不只是其他个别独立的你，每一个关注于他自己的实相的一部分，而且还存在着一种交感关系。例如，因为这种关系，你的经验不必要被肉体的感知机构所局限，你可以汲取属于这些其他个别独立的自己的知识。你可以学着把你的注意力由物质实相挪开，或去学习新的感知方式，使你能扩大对实相的观念，并且大大扩展你自己的经验。只因为你相信物质实相是唯一有效的一个实相，所以你没有想到去寻找其他的实相。他心通或天眼通这种事情可以给你对于其他种类的感知的暗示，但在正常清醒状态或在睡眠时，你也卷入了相当确定的经验。所谓的意识之流只是思想、意象和印象的一条小溪，而它是一条深得多的意识河流的一部分。这河流代表了你自己更深远的存在与经验。你花了所有的时间审查这条小溪，因而被它的流动催眠了，被它的动作迷住了。同时，这些其他的感知与意识之流流过你，而你没有注意到，但它们的确是你的一部分，它们代表你在其他实相层面也摄入的十分有效的事件、行动与情感，以及你的各面。你对这些实相与对你的主要注意力现在所关注的实相一样积极的、活泼的关心，因为你向来只关心你的肉身与实质的自己，你就把注意力给了好像跟他打交道的那个意识流。然而那些其他的意识流是与你不知觉的其他自己的形象相连的。换言之，身体只是在某一个实相里的你的一个显示，但在这些其他的实相里的你有其他的形象。在任何基本方面，你并没有与这些其他的意识流分离，只是你注意力的焦点把你由它们以及它们所牵涉的事件隔开了。可是，如果你把你的意识流想成是透明的，那么你便能够学会去看透它，看到在它底下的那些在其他实相的事物。你也可以学会升到你现在的意识流的上面，而感知到那些，比方说跟它平行的东西。重点是，只有当你认为你受到局限，或当你没领悟到那个自己根本不是你全部的本体时，你才会被局限为你所知道的自己。其实你常常不知不觉地对准到这些其他的意识流里去，因为再说一次，它们同样的是你的本体之流的一部分，因此所有的都是相连的。任何创造性工作都使你摄入了一个合作过程，在其中你会学着进入这些其他的意识流中，而获得了一个比由你所知的那条狭窄的、平凡的意识流所得的远为多次元的感知。因此之故，伟大的创造力乃是多次元的，它的源头不是来自一个，而是来自多个的实相，而它也染上了那个源头的多元性。伟大的创造力总像是比它的纯物质次元的实相还要伟大，与所谓的平凡对比，它看来几乎非人间所有。它能使你心荡神驰，这种创造力自动地提醒每个人他自己的多次元实相。因此，了解你自己这句话比大多数人可能假设的意义要深远得多。其实，在独处的片刻，你可能对这些其他的意识流有所知觉。例如，有时你也许听到语句或看到影像，那好像是在你自己思想范围之外的。你可能依照你的教育、信仰和背景来做种种诠释。在那方面而言，它们可能出自几个不同的来源。可是在许多的时候，你无意中把频率转到了你其他的意识流中的一个，暂时打开了一个频道，通到那些实相的其他层面，你的其他部分所居之处。这些意识流中可能有一些会涉及了你所谓的一个转世的自己的思想，灌注于你所谓的另一个历史时期中。相反的，有时候按照你的性向、你心灵的柔软度、你的好奇心、你的求知欲，你可以接收到一个可能的自己所涉及的事件。
换言之，你可能开始知觉到一个比你现在所知的远为伟大的实相，开始利用那你还不知道你所拥有的能力，并且确知无疑，你自己的意识与本体是独立于你主要的注意力灌注在其中的这个世界。如果以上所有我说的不是真的，那么我不会再写这本书，你也不会再读它。不管你是醒着或睡着，你这些其他的存在十分快活地继续下去，但在你清醒时，你通常把它们阻挡在外。在做梦状态，你对它们知觉多得多。虽然有一道做梦的最后程序，常常给强烈的心理和心灵经验戴个面具，不幸的是，你通常所回想到的就是这梦的最后版本。在这最后的版本里，基本的经验被尽可能地转变成物质化的样子，所以已经变形了。不过，这最后的修饰过程不是由你更深刻的层面所做的，却是比你所了解的更近乎一个有意识的过程。我可以用一个小提示来解释我的意思。如果你不想记得某一个梦，你自己会在十分靠近意识的层面把它给删掉，甚至你常能抓到自己正在有意地忘掉一个梦。修饰的过程几乎是在与这同一个层面发生，虽然并不完全一样。基本经验就在这儿被匆忙的、尽可能的用物质世界的衣服打扮了起来。这并不是因为你想了解这经验，而是因为你拒绝接受它基本上是非物质的。并非所有的梦都是这类的，有些梦真是发生在与你日常活动相连的心灵或精神的领域。在这种情形下，就不需要经过打扮了。但在睡眠经验的最深处，附带说一句，你们所谓梦的实验室里的科学家还没有触及到它呢。你在与你自己本体的其他部分及它们所存在的其他实相做沟通。在这种状态里，你同时也致力于与你所知的兴趣有关或无关的工作与努力。你在学习、研究、游戏，你什么事都做，只除了没有如你以为的在睡觉。你极为活跃，你卷入地下工作，卷入真正直接而实际的生活之中。且让我在此强调，你根本不是无意识的，你只是看来如此，因为照例在早上你全不记得这些东西了。但是到某个程度，有些人是知觉到这些活动的，也有方法可以使你回想起它们到某个程度。我不想贬低你有意识状态的重要性，例如当你读这本书时，你应当算是醒的，但在许多方面，当你在醒的时候，你比在所谓无意识的夜间状态还要休息得更多呢。那么在睡眠中，你对自己的实相还了解得更多些，并且可以自由运用你在白天忽略或否认的能力。例如，在一个非常单纯的层面，你的意识常在睡眠状态中离开了身体，你与你认识的其他层面的实相中的人们沟通，但远超过这个。你创造性地维护你的肉体形象，并使它复苏。你处置每日的经验，把它投射到你所认为的将来，由无限的可能事件中选择你愿将它具体化的那些，而开始那把它们带进物质世界的精神上与心灵上的过程。在同时，你把这些资料提供给所有你本体的这些其他的部分，他们住在完全不同的实相中，而你从他们那儿接到类似的资料。你并没与你平常醒时的自身失去了联系，你只是不灌注于其上，把注意力挪开了而已。在白天，你只是把这个过程反过来罢了。在此用一个比喻来说，如果你由那另一个视角来看你每日正常的自己，你知道你可能发现肉体上清醒的自己与你现在睡眠中的这个自己一样奇怪，但是这比喻是不成立的，只因为这个在睡眠的你比你引以为傲清醒的你知识广博得多了。这看起来好像有的区分，并不是武断的或强加入于你的，它只不过是被你目前的发展阶段所引起的而已，而且它的确会变化。许多人游离到其他的实相里，可以说游过其他的意识流，而把这当作是他们正常清醒生活的一部分。
有时奇怪的鱼会由这些水里跃出呢。在你们看来，我显然是这样的一条怪鱼，由其他的实相次元中游上来，观察一个属于你们的而非我自己的存在次元。所以说，在所有这些意识流之间，所有这些心理与心灵经验的象征性河流之间，都有通道存在。不单是有我的次元，有你们的次元也一样可以做一些游历。最初，鲁伯、约瑟和我是同一存有或整个本体的一部分，因此象征地说，有些心灵之流结合我们，所有这些意识全都汇合成一个常常被比为意识之海洋的东西，一个流溢出所有的确实性的井。从任何一个意识开始，理论上你会找到所有其他的意识。且说自我常常充任一个水坝来挡住其他的感知，不是因为它有意如此，或因为自我的天性使然，或甚至因为这是自我的一个主要功能，却只是因为你以为自我的目的是抑制性而非扩展性的。你真的想象自我是自己很弱的一个部分，它必须与自己的其他强壮的多又有说服力而的确更危险的部分对立而保卫它自己，因此你就训练它戴眼罩，相当违反它的自然倾向。自我的确想了解与诠释物质实相，并与它有所关系，它想要帮助你在物质存在中生存下去，但由于你给它戴上眼罩，乃妨碍了它的感知与固有的弹性。然后因为它的没有弹性，你又说这是自我的自然功能与特性。自我无法与你不许它去感知的一个实相发生关联。当你不许它用它的能力去发现那些它必须在其中操纵的真实情况时，它仅能助你苟延残喘。你把它给戴上了眼罩，而后还说它看不见呢。赛斯解释，真的是一直是他想要了解存在和实相本质的这个欲望的一个创造性分支。他探索心灵的方法，进入其他的领域，一个调查的方法和一个探究其结果的方法。真的小说是真的探索可能性与试图了解其他人的方法。他所有的写作是他的创作生活的一部分，但现在他更为直接地调查实相的本质。这人的主要兴趣极为统一，没有东西会被遗漏，创造性的自己正在运作，你知道，完全走向他想去的地方。真的心灵经验本身引发其他的创造性努力，引领他投入更深的，真的是无限的宇宙的创造力之源。